诗篇第148篇，哈利路亚，称赞上主。恁着对天顶称赞上主，伫悬的所在学乐伊。伊的正使者，恁着称赞伊；伊的正天君啊，恁着学乐伊。日甲月啊，恁着称赞伊；发光的星辰啊，恁拢着学乐伊。天顶的天，甲天顶面的水啊，恁拢着学乐伊。这个拢着称赞上主的名，因为伊一个命令，一切就做成。伊将这个安置好势，永远袂变迁；伊定例，永远袂废无。恁这个着对地上称赞上主，大鱼甲所有的深海，四若甲冰雹，细甲云雾，听伊的话的狂风，恁拢着称赞上主。所有的大山甲小山，果子树甲片香树，所有的野兽甲精生，虫豸甲白鸟，恁拢着称赞上主。所有地上的君王甲人民，贵族甲统治者，少年人甲在色女，老人甲囡仔，恁拢着称赞上主。这个拢着称赞上主的名，因为只有伊的名受尊重。伊的荣光搬过天甲地。伊互伊的子民强盛，互伊圣的子民拢称赞伊，就是亲君主，遐以色列子民。哈利路亚，称赞上主。